嘴馋的时候都去试试这道零失败的奶香玉米烙，金黄酥脆，香甜可口，真的太好吃了。准备250克甜玉米粒，水开下锅煮2分钟，接着捞出晾凉。依次放25克玉米淀粉、25克糯米粉，先翻拌均匀，然后少量多次加牛奶，搅拌至这个状态就可以了。平底锅中倒油，然后放入玉米粒，用铲子压成薄饼状，然后再倒适量玉米油，微微没过食材，中火慢炸5到8分钟，接着把多余的油沥掉，撒上白砂糖和黑芝麻，酥酥脆脆的奶香玉米烙就完成了。一口下去，奶香浓郁，香甜可口，好吃到舔手指。